这个生产在贸易甚至于在外交方面都在东北管理，如何管理，管理这一课是不得了的课啊。所以呢我们知道中国的文化，真正的中国的三大文化呢，出于中国的这个，不止中国的东方的三个大圣人啊，孔子、老子、释迦牟尼。那么老子呢，孔子是要想要做官，没有做得长，也没有做得久，所以我说嘛，我说孔子啊，对于管子这个向齐桓公独霸天下，头一个霸天下，做齐桓公宰相40年，孔子对于管仲呢，又夸奖，又羡慕，又责备啊。所以我在讲管子的时候呢，我曾经说这是一个了不起的人才，在中国来说的话，在政治方面很了不起的。这个人呢，他的成就很了不起，他不但知人善任，他还会看相。他这个，所以他向齐桓公40年，当他临走要死的时候，齐桓公到他的病榻上问他，谁可以继你之后呢？他说你用鲍叔吧。鲍叔呢是个好人，但是呢他的是非善恶之心呢太重了，恐怕他不能容忍。但是有三个人你绝对不可以用，一个是易牙，一个是树雕，还有一个是陈婉，陈公子婉。说这三个人不能用，结果呢齐桓公是用了鲍叔，但是等到鲍叔死了以后，他用了这三个人。所以齐桓公可怜得很呢，他是活活被饿死，因为这三个人呢在朝廷上争权，没有人管齐桓公，齐桓公病了没有东西吃，这个宫廷里头这些太监都没有了，所以齐桓公等于活活饿死。他的尸首啊都流出水来了，都长出小虫子了，还被人家发现。所以说管仲在真正人才来说的话，我是在历史上我非常佩服的一个人呀。所以这又扯远了，我们今天要讲的呢，我们就是讲这个三大文化。刚才介绍了孔子，孔子以后呢100多年还有孟子，但是呢我们一谈儒家呢总是讲孔孟，谈道家呢谈老庄，老子跟庄子也没见过面，有相距很远。释迦牟尼呢，他倒是他的释迦牟尼有一个很好的堂弟，就是阿难，所以释迦牟尼讲的经完全仗这个多闻第一的阿难，他的这个等于叔伯弟弟，他这个一听见就跟我们的电脑一样都记下来了。所以佛经总是说如是我闻开头，
为什么？这是阿难来说经，我换句话说叫我闻如是，我听到的是怎么样的，然后说一时佛在什么什么地方，当时有多少人，有谁先发问，然后我佛怎么答，变成一部经。所以这个呢，这是到了中国一直到汉明帝的时候，汉明帝纪元前五六十年的样子吧，他有一天晚上做梦，梦见一个丈八的金人，金呢不一定是黄金，不过呢真正呢我个人的经验真是黄金颜色，而且真是丈八金身。那么他就梦见一个丈八金人，全身都是黄金一样的，降在他的院子里头。所以第二天呢，汉明帝就在朝廷里就问起来，他说我昨天做了这么个怪梦，这是怎么个原因呢？于是呢，他就有人呢，这史官呢，凡是做史官记载的记录。